妈妈们，你们赶紧来抢这个不到20块钱的冰丝小盖毯，尤其是现在天气热，宝宝呀根本就盖不住被子。今年啊，我也学精了，老早呢就给我侄子安排了这个冰丝小盖毯。它整个盖上去呢，连耳无冰，体验感啊超级的舒服。它采用的呀是一个 A 类的冰丝足纤维的面料，比棉质的呢更加的透气，触感细腻丝滑，薄如茶叶却柔软亲肤。宝宝盖上以后啊，完全没有任何的负担。我侄子睡觉啊就特别爱踢被子，盖上它以后呢就完全不会了。咱们呀平时带出门的时候，可以给宝宝往身上这么一盖，或者盖在推车上也是可以的。你像带孩子上幼儿园，还可以当个午睡毯，特别的舒服。重点是这么便宜的价格，能包邮就算了，还有运费险。咱们刷到如果还有颜色就赶紧冲，真的是太实用了。